买房的最重要就是装潢。那装潢之后呢？啊，少年嘞，这厝安尼装潢吼，唔对啦。你看这门跟这个门安尼对冲吼，唔是无。啊，这牛吼对着头，哇，这人会破费。通常住在里面的多少都会有一些口角上的纠纷，家庭失和的问题，这应该就是要做穿心上，事业上可能会比较没有起色。这种通常在小坪数上面比较常见，多数都是没有对外窗的，整个家里面的运气会比较差一点。因为厨房呢就代表着火，厕所呢就代表着水。好，俗话说水火不相容，可能健康上会有一些疑虑啦，或者是财富上面没有办法做一个聚集。今日我今日吼，刚刚上一节的风水课呢，感谢哦。综合以上这几点呢，我们把它融合在我们的设计里面呢，都是一直以来是我们落成的专业，希望可以打造一个舒适的空间，一个安全的环境，一个放心的风水。第1名到第5名呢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欢迎在我们底下留言，也欢迎加入我们的落成的赖官方账号做咨询哦。